导下，于114年台南市传统艺术比赛再次夺得特优的殊荣，达成15连霸。鼓术队 A 班准备了2首曲目，第一首奔鼓，曲意在描写伏虎罗汉出现时，展现出老虎奔驰勇猛的状态；第二首风声雷动，鼓点如狂风骤起，声势如雷霆万钧，随着鼓声层层推进，象征着勇气与力量的奔放，将气氛推向最高潮。